大联盟超过100年的历史，制造出无数经典瞬间，打出无数场经典战役，创造出无数位传奇球星。然而，如果要追溯整个棒球的发展历史，其实已经有超过200年的光阴。这200多年来，棒球的发展绝非一帆风顺，也是经历过不少难关，一个接着一个撑过去，棒球才能够有今天的这般繁华。既然我们都自学热爱棒球的狂热分子，就不能对棒球的历史一问三不知。棒球知识不只将带大家回顾棒球历史那些不可不知的经典传奇，更重要的是让我们认识每一则历史事件对棒球发展历程的影响。现在就让我们进入棒球知识第五集，时间是1914年到1919年。在开始介绍之前，要先来进入一分钟工商时间。今天要介绍的是瑞典名牌 Studio， 来自北欧独特的简洁实用风格。Studio 无线蓝牙耳机搭载石墨烯驱动，带来精准高还原度的音色，会感受到一股身临其境的听觉体验。同时还有自动配对以及7小时的高电池续航力，并具有日常防汗及采用肤质涂层等加分的效果。Studio 进军台湾市场，让大家看见瑞典，看见北欧。官方现在主打年度最大折扣，11月购物狂欢节，从11月4日至28日，全馆75折下杀，加送礼物包装袋。每周还有48小时快闪惊喜活动，使用活动优惠码 BIGSALE2022 就能享有85折扣。详情就请见影片下方资讯栏吧。现在官网购买不仅免运费、30天免费退货服务外，只要加入会员购买耳机，就能享有长达3年的保固呢。言归正传，我们开始吧。上回咱们说到，运动家王朝5年三冠一亚，红袜在7战4胜制的系列赛中打满8场胜出，靠的是历史上著名的一次。时间来到1914年，这年在整个棒球知识当中占着举足轻重的地位，一共发生3件历史级的大事件，彻底改写整个棒球历史。让我一一向各位道来。首先，我们就直接来看14年世界大赛，由已经奠定王朝基础的费城运动家 VS 沉寂已久的老牌球队波士顿勇士。自从大联盟两联盟格局成型10几年下来，勇士队还是第一次打进世界大赛。但老实说，勇士这年其实理论上根本就不可能打进世界大赛，应该说就算有，那几率也是微乎其微的。因为季中有3个月的时间联盟垫底，并且都落后分组龙头达10场以上，最多最悬殊的时候甚至来到高达15场差距，却在还不到9月的时候就已经翻转赛局，达到联盟第一的战绩。赛季结束之时，反倒已经领先第2名10.5场了，让人不禁怀疑这年国联其他球队是上半季打完全部都跑去 party 了吗？就连打世界大赛对上超强的卫冕冠军费城运动家，居然能以近乎羞辱的程度4战横扫夺下队史首冠。1914年的勇士是大联盟史上最大爆冷门事件，后来也被世人誉为惊奇14勇士。虽然大联盟维持2联盟格局也已经有10来年了，但就整个棒球历史来说，仍然算是处在草创初期的阶段。在很多规则都还制定的不够完善的情况之下，觉得受到不公平对待的人员就有可能会自立门户，新创一个联盟，企图与邪恶的大联盟相抗衡。1913年，联邦联盟还是一个隶属在大联盟底下的一个小小联盟，在隔年1914年就自称是一个棒球大联盟，试图谋权篡位。创新联盟的中心思想还是基于随着国联美联这几年下来，球员的权力更低，待遇更差，新联盟保证会给球员更多薪水云云。当时大联盟的老大 Ben Johnson， 同时也是当年美联的创始人，他是大联盟史上唯一一位新创联盟能跟旧大联盟国联对抗之后生存下来，如今两联盟才能够平起平坐的历史巨人。身为过来人的他，自然知道联邦联盟那群人在想些什么，当然也就晓得要如何对付他们带来的威胁。首先也是最重要的心理素质层面，千万不要小看对手，就算只是一点点的小危险，无视他的话就有可能让他存活下来。当初美联能够茁壮很大一部分的原因，也是国联没把他们当一回事的缘故。再来就是大公司的手段，出钱诱惑，留下来的球员将会获得更多的薪资，而反叛者一律永久除名。这种伎俩是不是似曾相识呢？没有错，以前国联就都是用这招来搞定对手的。果然人最终都会变成自己当初最讨厌的那种人。事实证明这招效果十分显著，1915年联邦联盟就因为经营不善而宣告倒闭，最终被大联盟并购起来。仅仅在大联盟当了2年的过客就化为灰烬。要说联邦联盟这2年间留下了最大贡献，或许可以说是他们的末代王者芝加哥鲸鱼队。他们当年使用的主场是联邦联盟所有球队的主场中至今唯一还有在使用中的球队，也就是历史悠久的芝加哥小熊主场 Wrigley Field。 联邦联盟瓦解之后，大联盟两联盟格局正式定型，经过100年来至今再也没有第三个敢号称大联盟的狂妄之徒出现过了。看完大联盟史上最大爆冷门事件以及大联盟史上最后一起新联盟之乱后，1914年还有一件大事件，和前述俩事件相比可谓是有过之而无不及，甚至是棒球史上数一数二的大事件，那就是一个名叫贝比的左投降临大联盟。年仅19岁的贝比加盟的是2年前的世界大赛冠军波士顿红袜，初登板就夺下生涯首胜。
但是首次站上打击区却是吞 K 出局，看来这位小 baby 的投球天赋远在打击之上。但是尽管如此， baby 在他第二次先发投球仅三局就吞败下场，总教练斩钉截铁毫不考虑就将 baby 下放小联盟，不是只因为这一败就果断放弃他了，而是小联盟教练是昔日单季25胜强投，小 baby 还那么年轻，又是可造之才，这时候回小联盟锻炼绝对不是走回头路，而是好好栽培，避免揠苗助长，反而得不偿失。果然下放小联盟的 baby 极受总教练的重用，日后 baby 投球方面的成功，他也归功于那时小联盟的时光。当年 baby 的小联盟战绩是单季23胜，还打出他职业生涯第一发，也是小联盟生涯的唯一一发全垒打。小联盟赛季结束之后， baby 被叫回红袜大联盟阵容，不止夺下暌违大半季的胜投，打击也不再落后，生涯首安就是一发长打二垒安。训练有成之下，15年赛季 baby 进入红袜先发轮值，但顶多只能排上第三号先发，因为前面还有前辈们，诸如创下当时大联盟历史纪录单季最强 0.96 ERA 的 Dutch Leonard， 连2年20胜强投 Ray Collins， 12年夺冠王牌茂烟伍德等人。但随着赛季进行，老将们受伤的受伤，退化的退化，最幼齿的 baby 反而崭露头角，不止投球，就连打击实力也技惊四座。要知道当时还在所谓的死球年代，全垒打是极稀有的现象，连中心棒次都不擅长敲轰了，更不用说担任第9棒的投手贝比鲁斯竟敲出一发直奔球场上层看台的超大号全垒打，全场观众顿时鸦雀无声，随之而来的是轰然雷动的全场欢呼，一个超强打击投手就此诞生。观众买票进场，不只要欣赏贝比投球，更期待他再轰出一发又一发的全垒打。被贝比鲁斯敲出生涯首轰的投手是纽约洋基的 Jack Warhol。P.S. 贝比鲁斯生涯第二轰也是出自他手，这年打完就果断宣布退休了。15年贝比的战绩有18胜，打击也有3.15打击率以及4轰，乃对上全垒打王。红袜破100胜战绩完全不是国联冠军费城人能够比肩的，红袜5战胜出轻松夺冠。1915年也是费城人百年历史以来6次世界大赛亚军的第一次。1916年的贝比鲁斯已经完全接下球队王牌之职，居然已经能跟超级英雄 Walter Johnson 平起平坐，甚至有过之而无不及。整季5次正面对决，贝比拥有80%胜率。总结整季，贝比投出第一个单季20胜赛季，1.75 ERA 夺下生涯唯一一座防御率王。还有左投历史最多9场完投完封胜，这个纪录保持了超过60年才被打破。红袜再闯世界大赛，对上道奇前身布鲁克林罗宾队，卫冕冠军的世界大赛经验不是季后赛菜鸟短时间能够赶上的，一样是5场解决，红袜首度达成冠军2连霸成就。其中第二战是由贝比鲁斯主投，第一局先丢一分之后，立马回稳，再也不让对手跨越雷池半步。红袜第三局就追平了，但也无法超前。比赛就一直打到延长加赛第14局才分出胜负，红袜拿下胜利。世界大赛14局过了100多年，仍然还是历时最久的一场世界大赛。直到2018年，好巧不巧又是红袜对战道奇的18局马拉松大战才打破新纪录。但是贝比鲁斯世界大赛完投14局的纪录，恐怕永远不会有人能够超越了。1917年，一件世界历史大事件最终还是烧到美国这边，第一次世界大战，美国宣布参战。照理说球员都应该放下球棒为国家奋斗的，但棒球文化已经大到没办法说停赛就停赛的地步，大联盟希望球员可以不被战事征召，但国家也不可能让一个体育联盟这样为所欲为。虽然大联盟还是规划了一个缩短赛季且还算是有头有尾，但还是有约莫250名大联盟球员参战，甚至还包括成名大将 Ty Cobb 以及 Christy Mathewson 等人。战场上 Mathewson 甚至还意外吸进毒气，造成身体健康永久受损，不止棒球生涯直接断送，7年后便离开人世。第一次世界大战于1918年落幕，有3名大联盟球员直接在战场上阵亡。虽然战争影响棒球只有短短的2年，但却恍如隔世。贝比鲁斯在红袜已经不只是王牌投手了，还是最强打者，破双位数的全垒打拿下大联盟全垒打王。世界大赛不只能投出完投完封胜，就算是提早下球，总教练还是会把他安排在其他守备位置上，才能继续用打击为球队做出贡献。这年是贝比鲁斯在世界大赛最后一次投球，留下100%的完美胜率。创下世界大赛29.2局无失分纪录，一样保持了超过40年光阴。红袜7年内夺下4座世界大赛冠军，从史上第一届世界大赛开始，红袜过5关斩5将，绝对是当时大联盟历史最强权。贝比鲁斯职业生涯5年就已经3冠到手了，然而同样是这位球队的天之骄子，却给他的老东家下了历史最著名、最恶毒的诅咒。这一 part 容我们下次再谈。1919年是棒球历史上最黑暗的时刻，也是棒球迷最耳熟能详、最臭名昭著的职棒迁赌事件——黑袜事件。主角权是当代唯一能在美联跟红袜相抗衡的芝加哥白袜，他们也是唯一能在红袜4年3冠中间拿下世界大赛冠军的球队，可见他们有他们厉害的本领在。但就算是这样，他们的老板却是世上最小气的人，
非但没有给冠军班底任何奖金，他们本身的薪水甚至不如一些大球队的普通咖。在这个球员权力低下、薪水微薄的时代，如果被赌徒找上门，施以金钱诱惑，不见得有多少人能够扛得住。白袜可能是当时最强但球员最穷的一支球队了，成为赌客们的首选。此时白袜阵营可以划分为两派人马，一派是干净的白袜阵营，另一派是收受脏钱的黑袜阵营。他们唯一的共同点只有一个，就是都对小气的老板有满肚子怨气。只是白袜阵营敢怒不敢言，黑袜阵营却在密谋采取可怕的行动。1919年921，已经十拿九稳能重返世界大赛的白袜，一群人秘密的召开一次会议。与会人员除了那些不需要具名的黑道人士以外，黑袜军团领头的是一垒手去干掉，二当家是游击手 Sweet Risberg， 中外野手 Happy Felch， 先发轮值头两号王牌投手 Eddie Sekode 以及 Lefty Williams。三垒手 Buck Weaver 虽然有出席会议，但却中途退出黑袜阵营。反而内野工具人 Fred McMillan 因为意外得知消息，硬要加入分一杯羹。最后还有一个大名赫然出现在列，名人堂级外野手吴协桥 Shoeless Joe Jackson。关于吴协桥的部分，我们放在最后聊。有时候不管是好事还是坏事，总要一点机缘巧合才能够实现。黑袜事件之所以能够成功，先发轮值折损一名大将也是很大的一项关键因素，让两个参与放水球的投手能主投更多场比赛，也因此赌徒们更有把握将大量赌金压在白袜的对手身上。1919世界大赛即将开打，这年是由芝加哥白袜对战辛辛那提红人之外，大联盟想将观众拉离战争的痛苦，赛制也改为9战5胜制，让球迷有更多高张力的比赛可看。殊不知比赛早就脏掉了。由于赌盘出现如此诡异的现象，大联盟高层早就拿起放大镜在检视这年的世界大赛了。当第一战先发投手 Eddie Chicote 对第一名打者投出触身球开始，也是示意黑袜阵营假球开始的暗号。之后就是一连串白袜明星球员在棒球最高殿堂世界大赛荒腔走板的演出，而大联盟高层从一次双杀守备低级失误开始，更加确信自己的怀疑。该名游击手 Sweetie Risberg 整个系列赛只有 0.8% 打击率，共送出4次守备失误。最扯的是投手 Lefty Williams 整个世界大赛3战全败， ERA 6.63， 是世界大赛史上最烂。白袜意外中却又毫无意外的输掉这年的世界大赛，但也由于过于明显，所以大联盟很快就决定展开调查，锁定的正是上述8名球员。法官 Kennesaw Mountain Landis 做出判决，不只对参与者通通终身囚监处分，未来对涉嫌牵赌相关人员也绝不宽恕。大联盟再也没有爆出这类丑闻，遭到永变的球员日后当然也没资格入选名人堂。法官 Landis 对黑袜事件的处置深得人心，也因此他被任命为大联盟史上第一任联盟主席。最后我们来聊聊黑袜事件最大咖的一名球星，名人堂级外野手吴协桥 Shoeless Joe Jackson。 受到黑袜事件影响最大的是他，而最有可能是被冤枉的也是他。结论是他承认他有收到钱，但他并不承认有打假球。整个世界大赛旧的打击率是3.75%，全场最佳，敲出全系列两队唯一的一发全垒打，雷射间抓到5个跑垒出局之外，30次守备机会0失误。比赛中甚至出现就要长传本垒阻杀跑者时，被其中一个放水投手从中拦截的白痴行径。数据表明，就完全不像有要放水的意图，但只能说临时兴起的贪念误了终身。或许小气老板很让人怒，但还是不应该收受脏钱的。旧的室友就是最大战犯 Lefty Williams， 当年的秘密会议上其实旧并没有出席，旧的名字会出现完全是因为赌徒认为如果旧也放水的话，他们更能稳操胜券，所以黑袜阵营才答应赌客们一定游说旧同流合污。虽然白袜成功输球，但结果显然没有顺利说服旧叛变，但室友 Lefty 却跟旧说输球有钱分，最后的败笔就是旧有拿一场败战的钱，从此以后就算是跳到黄河里面也洗不清了。就往后的人生都在为此表达抗议，但始终没有收到任何的效果。几年之后郁郁而终。时至今日 ，Shoeless Joe Jackson 仍然被了许多人评为是未进名人堂的最强球星。事件后少了明星球员，白袜一蹶不振，要到40年后才有再重返世界大赛，而要一直到下个世纪2005年才正式重返荣耀，也算是为他们的罪行付出了惨痛的代价。度过棒球最黑暗的时刻，时间进入到1920年代，死球已死，全新纪元活球年代即将展开。预知后事如何，且听下回分解。球是圆的，胜负总是难以预料，这就是球赛的魅力。棒球知识，下次再见。